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期间，台铁超商系统被害，总统府外交部网站被恶意攻击，导致瘫痪，让治安问题浮出台面。一年一度的台湾骇客年会上，总统蔡英文再次强调，强化国家治安是当前首要任务。这一阵子，中国持续进行长时间的军演，同样的网攻混合战模式也在台湾上演。 2022台湾骇客年会聚焦海内外上千名参与者，是台湾最大的骇客与治安技术研讨会，聚焦网络战争脉络下的最新趋势和技术。今年更扩大召开圆桌闭门会议，邀请行政院数位发展部部长唐凤、台湾大哥大微软、日月光、鸿海、台达电、华硕、富邦金控、国泰金控等近40位产官学的治安决策者共同讨论。在产业方面，我们会持续跟落实治安跟智慧财产权的保护，未来台湾会和共享民主价值的国际盟友一起打造更具有韧性也更安全的供应链。 蔡英文希望借助不同领域的资安人才，实作更多模拟演练，强化国家整体韧性，也期许全民都能有辨别假讯息的能力。新唐人亚太电视陈辉模、曾英豪、郑永儒，台湾台北报道。